大家好，我是国立暨南国际大学校长吴东兴。暨大设校于1995年，长期在南投县埔里镇深耕发展。暨大目前有人文学院、管理学院、科技学院、教育学院等四个学院，学生人数有6242人。暨大致力打造世界级的绿色大学，荣获了全球第41名以及亚洲第9名，营造校园多元丰富生态环境，致力协助南投各乡镇发展永续意识。暨大为实践联合国 SDGs 不遗余力，并为产业界提供绿色的诊疗辅导，在今年也在国内110所大学中脱颖而出，与其他4所大学共同获颁天下大学公民奖的殊荣。暨南大学近年来非常重视学生的职涯发展辅导以及对接，尤其是对学生创业，在近4年来透过本校育成中心的辅导，每年都有1到4个团队获得教育部青发署 U-STAR 计划的创业金补助，这对于刚踏入创业的青年有不小的助益，相信他们能够很快地站稳脚步，进而有机会成为社会影响力的新创品牌。大家好，那我是国立暨南国际大学创业育成中心主任黄玉智。暨大的育成中心，我们的品牌名称是暨大独创中心 Lesson。 独创中心名称的用意为读书是为了创业，我们 Lesson 的品牌主要是 Learning and Empowerment Center for Small-Business Startup of NCNU。 那我们的定位就是微型创业的育成基地，那我们的使命主要在打造在地微型创业跟产业创新发展的支持系统。那我们的愿景希望能够成为在地微型创业跟地方产业创新发展的育成品牌。那在我们的空间上面，育成打造一个提供学生团队多元使用的一个共同工作空间。那我们有独创边境，可以在这里进行课程、工作坊、产品发表会、会议讨论等等。那我们也有暨大独创工作室 Lesson Studio， 提供创业团队研发的作业空间。第三个部分，暨大的育成中心，我们希望做到共学。那共学透过几个部分，第一个，暨大的独创论坛 Lesson Phone 是师生创业社群年度共学的活动，那我们会进行大师讲座跟论坛等等。那第二个部分，我们会有暨大的独创讲堂 Lesson Workshop。 第一个部分有独创的这个萌芽初阶班，提供给校内有意创业但还没有想法，或者是有创业想法但是还没有完备的这个创业构想跟营运计划书的学生。那第二个阶段，我们会有独创萌芽进阶班，提供给要创业跟对外申请计划创业的这个团队。那第三个部分是暨大的独创讲堂，主要是提供在创业过程当中的新创产业，或者是发展到一定规模需要创新的厂商。那第四个部分，我们会有暨大独创营 Lesson Camp， 那我们透过夜师带领学生做短期密集式的这个营队的方式，提供学生创业的概念。那有几个面向，第一个推广，透过校内跟校外的竞赛，我们提供创业实作的机会跟创业的基金。第二个部分，社群跟校园内的教师合作，成立教师社群，共同推动学生创业。那第三个部分是创业导师跟顾问，对于有意创业的学生，我们去媒合业界专家担任创业导师，那陪伴团队。我们经营的项目啦是咖啡，那未来就是有在想要多其他品项。对，南投的部分就是以咖啡茶为主。对，那最近我在接洽的就是台东世家这样子。大家好，我们是四一口咖啡。那我们主要的产品是九字咖啡。我们的九字咖啡是用了台湾的咖啡豆跟台湾在地的酒品
去制作的，是100趴的台湾酒质咖啡。那目前在国外其实都是用国外的豆子跟国外酒品做，那我们的特色就是我们以台湾的咖啡豆跟台湾的酒品去做。那除了酒质咖啡以外，我们也有自己烘焙的国外豆，然后也有我们的自己烘焙的自己做的那个挂耳包。这个是我们公司所推出的植物性高蛋白巧克力抹酱，那它所选用的是植物性的蛋白，那是无论是一般人或者是素食 vegan 全部都可以吃。那它平常可以用在我们早餐抹吐司、抹面包，或者是我们把它灌在餐包里面，都是可以做使用。那在早上来一个高蛋白的抹酱，而且它里面有高达30%的比例都是蛋白质，那就可以开启我们一个快乐的早晨。那再来就是另外一个是高蛋白的鹰嘴豆，那这个鹰嘴豆呢，它可以像我们一般在吃坚果的时候一样，就是当成零食在做使用。可能有时候我们肚子饿的时候啊，或者是餐间嘴馋的时候，看电视的时候，都可以就是抓一把来使用。而且它是高蛋白含量，零胆固醇、零脂肪，不会怕胖的哦。大家好，我们是 VM5 深埋无限，我是执行长彭德兴。那今天很开心，就是来跟大家介绍我们深埋无限。那深埋无限是做什么的呢？我们是解决世界语言沟通的痛点。以前如果大家都知道哆啦 A 梦的翻译举弱，那我们就是利用语音 AI 即时转译的服务，提供大家让大家的手机变成翻译举弱，让讲者只需要对着麦克风讲英文，现场的听众就可以透过自己的手机收听到 AI 即时翻译的语音。